听说有客人上门，魏长泽赶紧和藏色散人走了出去。门外竟是清衡君，身后站着蓝启仁和蓝曦臣，跟着一大批门生子弟，手里拿着很多东西，地上放着许多箱子，一看便知这是来下聘的。不过当初订婚的时候，想着让2个孩子培养感情，没定下成婚日期来，谁知道意外横生，魏无羡有了。本来魏长泽和藏色散人还商量着要不要去一趟姑苏兰氏，讲明情况。男子坤则孕期短，再晚怕是要显怀了，但是又担心这样以后魏无羡在姑苏兰氏受不到重视。思索再三，魏长泽决定找蓝忘机谈一谈，也探一探蓝忘机怎么想的。方才与蓝忘机谈话，知道他是把魏无羡放在心上的。蓝忘机也表明余生只魏无羡一人，他也会解决眼下的事，让魏无羡怀得名正言顺。不过早上刚说的，这也太快了吧？还是蓝忘机比他们更早一步和家里说明了情况，要把魏无羡光明正大的带回去。清衡君笑道：“魏先生，魏夫人，我们来的唐突，没有提前打招呼。忘机几日前便给曦臣传了信，惊喜来的突然，大家都没有准备，匆忙准备了几日，今日特来依礼下聘。”一旁的蓝曦臣笑着把礼单册递给魏长泽、藏色散人道：“我们进去说吧。”一行人来到前厅，魏长泽叹道：“我还想着过几日去府上拜访，没想到您亲自来了。”清衡君道：“魏先生这话便见外了，无羡是忘机未来的道侣，如今又有了身子，万万不能马虎。这次来不只是要商量婚期，也想把魏先生和魏夫人接过去小住。”魏长泽一顿，思索再三，如此若是成婚，便直接在云深不知处了。清衡君道：“是，舟车劳顿，怕到时无羡身体吃不消，倒不如早些过去。魏无羡刚怀上，孕土就很厉害，月份在大点确实难说。”魏长泽点了点头，也好。蓝启仁在一旁道：“今早我与诸位长老商议，选了几个好日子。”说着，从怀里掏出一个小本子，递给蓝曦臣。蓝曦臣呈给魏长泽和藏色散人。魏长泽看了看，都在2个月后，略有担忧。蓝宗主，只怕那时阿英的肚子也起来了。未婚先孕，是不是不太好听？清衡君道：“三媒六聘，明媒正娶。无羡怀的是我长孙，魏先生宽心，不会有什么闲话的。”魏长泽点点头，那便4月25吧，天气不冷不热。定下来日期，便去打点行李。清衡君一行人去探望魏无羡，刚一进去，便看到魏无羡土的天昏地暗，实在辛苦。见到他们来，魏无羡一脸惊讶依依，显然这事都知道他有了。蓝忘机慢慢把他扶回床上，清衡君一脸关切，反应竟如此强烈。蓝忘机点了点头，望向桌上刚吃了几口的海棠果，吃不下东西。清衡君对蓝曦臣道：“曦臣，你跑一趟岐山不夜天，把温情温宗主请到云深不知处吧。”蓝曦臣闻言称是，转身离开。下人进来七手八脚地收拾行李，魏无羡面上露出疑惑。蓝忘机道：“跟我回姑苏。”“跟蓝忘机去哪里都行，不过才回来就要走。”清衡君道：“魏先生和魏夫人也会去，想来是过去小住吧。”却又听蓝启仁道：“回去后先合籍。”“合籍？”蓝启仁道：“不然既要准备大婚，又要安胎，断断脱不得。”听到大婚，魏无羡居然道：“什么大婚？”清衡君在涵养得体，见此憨态也没忍住笑：“自然是你们的大婚。”魏无羡呆愣愣地看着蓝忘机，过分可爱。要是房间只有他们2个人，蓝忘机一定吻过来了。伸手揉了揉他的头，蓝启仁有点看不下去，咳嗽了一声。当他听蓝曦臣说魏无羡有孕的时候，差点没晕过去。第一个想法就是把蓝忘机叫回来，罚一顿，关起来。他这么想，他兄长和嫂子可不这么想。
孙曼青知道后，开心的不得了。我这日日盼着，盼完订婚盼成婚，这惊喜来得太突然了。他开心，他兄长自然也跟着开心。蓝启仁对他兄长可是了如指掌。当他提出望基年龄尚小的时候，他兄长先是说不小了，又委婉地说他就是当初一直说自己年少，至今都未娶亲。西尘和望基连个二婶都没有。蓝启仁可是太不想听他兄长给他谈婚事了，立刻不再多言。打点好一切后，众人出发。青恒君真是贴心极了，自己与蓝启仁同城，魏长泽和藏色散人同城，蓝忘机和魏无羡同城，谁都不会打扰到谁。魏无羡本来想的是上车继续躺人腿上，继续在人怀里撒娇打滚，但是好像不太对劲。马车里弥漫着檀香味，自己的信香又开始变得甜腻起来，脸颊发烫，呼吸也慢慢变得急促，身体更是越来越热。下意识抓住蓝忘机的衣领，把他拉了下来。蓝湛，蓝忘机探了探他的额头，很烫。坤泽的孕期很依赖前缘，看样子怕是蓝忘机轻轻吻了一下他，手一挥甩了2张隔音符出去。魏无羡见状道：“你什么时候准备的？”出发前。未雨绸缪啊。不过也是，这么突然，还能半路给他俩找个旅店不成？